在一个茂密的森林中，生活着一只叫做小熊贝贝的小熊。贝贝是一只心地善良的小熊，它总是乐于助人，对其他动物充满着关爱和热情。贝贝的善良行为在森林中广为人知。有一次，一只小鸟的巢被风吹倒了，它的孩子们被散落在地上，小鸟非常着急。贝贝看到了这一幕，立刻伸出爪子，帮助小鸟把它的孩子们一个个放回到巢里。小鸟感激地对贝贝说：“谢谢你，贝贝，你真是个善良的朋友。”又有一次，贝贝遇到了一只迷路的小狐狸，它害怕地躲在树丛中，不知道怎么回家。贝贝主动走过去，陪伴着小狐狸，为它指路，直到它安全回到了家中。小狐狸感激地对贝贝说：“谢谢你，贝贝，你真是个善良的熊朋友。”贝贝的善良行为得到了其他动物的赞赏，他们也纷纷表示愿意帮助贝贝。有一天，森林里突然来了一场猛烈的暴风雨，贝贝被困在了树洞里，无法脱身。其他动物得知了贝贝的困境，纷纷前来帮助。小松鼠们用它们敏捷的爪子挖开了树洞的出口，小鸟们用它们的翅膀护送贝贝飞出了危险区域。小狐狸们则提供了干燥的洞穴，供贝贝避雨休息。最终，贝贝安全地躲过了暴风雨，感激地对其他动物说：“谢谢你们，如果没有你们的帮助，我可能就无法度过这次危机了。”动物们笑着说：“贝贝，我们都是一家人，彼此帮助是理所当然的。今后无论遇到什么困难，我们都会一起面对，共同努力。”从那以后，贝贝和其他动物更加团结友爱，共同创造着美好的生活。他们明白了，善良与互助才是森林中真正的力量。